打野专家发达了，居然捡到了一只争夺交配全输掉的海豹。因为嘎了好几天，肉质已经变得发酸发臭，吃了多半会窜稀。但它的皮有着厚厚的脂肪，保暖程度堪比羽绒服。贝爷正愁怎么游到对面的内陆，小海豹就给他送来了装备，沿着尾巴切开一道圆口，轻轻松松脱掉对方的外套。等清洗干净后，先把自己的衣物装进防水袋中，然后使劲憋气，开始更换保暖小马甲。别看尺寸小了一丢丢，却能防止重要部位丢失热量。有了这道保障，贝爷毫不犹豫地下水朝着对岸游去。接近0度的水温很快就使他四肢冷得直打颤。不过穿着豹皮的重要部位就像贴了10张暖宝宝，非常暖和。在快要接近岸边时，借助海浪的推力一跃上岸，成功穿越海峡来到内陆。豹皮小马甲的使命也完成了。贝爷反手丢进海里造福鱼类，然后穿上自己的衣物继续出发。可是想要往前走，就必须穿越眼前这道陡峭的山脊。好不容易登顶后，才发现下坡的路也那么难走，只好发动小学3年级的技能，踩着小碎石一路滑铲下去，根本不给摄影师停下来喘息的机会。等来到半山腰后，脚下全是松动的大石块，以防崴了脚脖子，贝子减缓了速度，慢慢下爬。随着地势越来越低，头顶滚落的石块顿时引起了挑衅。好在反应迅速，躲过了一劫，否则荒野求生想顾大结局都难。此地危机重重，赶紧调整路线，沿着灌木下到谷底。一想起刚才的经历，就后背发凉，必须搞点蛋白质压压惊。贝爷看中了前面那片湖泊，没有钓鱼工具不要紧，可以利用最原始的办法布置陷阱，将石头排列整齐，堵死最狭窄的一段河道口，然后将捡到的渔网放在出水口，再用一些枯树枝将其撑开。忙活完这些，接下来就等倒霉的鱼儿自投罗网。但重要的还是事在人为，贝爷疯狂地朝水里扔石头。这一招请君入瓮的理论让他信心满满，结果哼唧哼唧忙活了大半天，检查渔网时连根鱼毛都没看到。不服气的贝子只能继续扔石头，蹲着扔，坐着扔，站着扔，就这样持续半个小时。终于有蠢鱼进了网，拿出来一看，还是2条小鳟鱼。众所周知，吃鱼他只吃最新鲜的，去除脑门后直接享用起了鳟鱼刺身，嚼劲十足，味道鲜美，蛋白质不知是牛肉的多少倍。另外一条装进口袋里打包带走。没过多久，前方出现了一条废弃的小船，眼看天色渐暗，简单改造一下就能成为不错的庇护所。先用木头支起船身，好让里面有更多的空间。为了预防夜间下雨，又从旁边割了一大块梅尼藓，它们就像海绵一样能吸收大量水分，用来做屋顶再合适不过了。至于地面，可铺上一层石楠当做床垫。等彻底改造完成，天也黑了下来，伴随着打火棒的咔嚓一声，成功升起火堆，拿出剩下的鳟鱼烹饪晚餐，将其夹在厚厚的湿苔藓里。由于苔藓已经吸足了水分，只有热量能通过苔藓层，用这种方法做出来的鱼可以最大程度的保存脂肪和水分。足足等待了半小时，美味的鳟鱼便出炉了，迫不及待地品尝一下，肉质细嫩，入口即化，不知道比白天的刺身好吃多少倍。唯一不足的就是体积太小，3两口就给哼唧完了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贝爷收拾好行囊继续出发。走了10几公里，进入一片树林，眼前空旷的草地是抓捕蛋白质的绝佳场地，通常会有很多野生兔子在这里出没。取下水壶上的伞绳，在末端打上一个活口结，带上削尖的木桩来到草地上，这里可以明显的看到兔子踩出来的小洞，毫无疑问是布置圈套的绝佳之选。先将连接套索的木桩固定在一旁，然后在小道两边用树杈撑起套索，这样只要有兔子跑过，就会被牢牢套住。守株待兔的期间，贝爷来到附近的树林找个地方安营扎寨。走了没多远，脚下的草地柔软干燥，是天然的床垫，旁边还有一棵倒下的大树，能当做庇护所的框架。只需找来一些松枝交叉在树杈里，就得到了一个防风又防水的庇护所。现在唯一缺少的是生火材料，在附近转悠了一圈，找到一棵干枯的白桦树，树皮里含有不少油脂，是绝佳的引火物。返回营地，刮出树皮上面的木屑，然后利用打火棒咔嚓几下，轻松燃起烈焰。在这样寒冷的环境里，不来点热茶真是可惜了。把松针加入沸腾的水中，就得到了一杯热腾腾的松针茶。一口下肚，不仅可以暖心暖胃，还能补充维生素 C， 饿着肚子撑过一晚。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前往草地检查圈套，刚靠近就听到了动静，吃货被立马激动地飞奔过去。好家伙，还真有只小肥兔中了招。出于备世主义，一招分筋错骨手帮其脱离了苦海，随即美滋滋地返回营地，将兔子处理干净，穿到树枝上开始小火熏烤。足足等待了1个钟，美味的烤兔子终于大功告成。即使身处野外，也要优雅的进餐。第一口当然要从最紧实的大腿肉开始，外酥里嫩，香醇可口，每一口都充满了满足感。这哪里是荒野求生啊，分明就是荒野度假。打野专家有口福了，居然在沼泽地里捡到了一只嘎掉的绵羊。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大宝贝从沼泽中拽了出来。先把上等的皮毛完整剥落，晚上可以用来当睡袋御寒，然后再沿着里脊划拉一刀，割下最好的一块肉，只取其精华，剩下的全部不要。贝爷带着皮毛和里脊肉找到一处洞穴，里面没有风的干扰，轻轻松松就燃起火堆。眼看天色不早，被大厨精心料理起了晚餐。如果想要把羊肉烤得鲜嫩多汁，首先要将其平铺在青苔上，
接着再盖上一层厚厚的青苔，这样可以把羊肉完好的夹在中间，就算直接丢进火堆里也能防止烤焦。不到半个小时，烤肉的香味在空气中弥漫开来，一口下去，满嘴爆汁，又香又嫩，肉里还有淡淡的青苔味，好吃的快乐似神仙。补充完能量后，贝爷背上书包向着海岸线前进，可一路上都是沼泽地，使他就像窜天猴一样上蹿下跳，中途还一不小心陷了进去，光抽出腿就损耗了很多体力。为了应付这种复杂的地形，贝爷想出了一个绝妙的点。在附近薅了一大把石楠，把它们层层堆叠的绑在鞋底，这能扩大受力面积，从而分散体重。有了这东西的加持，贝爷一路畅通无阻，前进速度都提高了好几个档次。等来到海岸线，吃货贝一眼便锁定水里扑腾的大鱼，如果能抓上来一条，今天的蛋白质就算达标了。手上没有专业工具没关系，他准备用石头砸晕它们。抵达位置后，抬起手臂释放当头一击，结果可想而知，距离只差那么一点点，无奈只好退而求其次，把目光转移到海滩上的紫色海胆。打开外壳后，里面像是碎掉的鸡蛋黄，一口下去，蛋白质不知是牛肉的多少倍，顿时感觉整个人都充满了能量。这玩意儿在高档的餐厅里能卖到500刀，贝爷算是赚大发了。但小小海胆还不足以满足他的胃口，于是继续在海滩上寻找食物。这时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，只能加快速度刨坑，淤泥挖下去很湿润，硬硬的小块就是贝爷要寻找的蛤蜊。这种方式跟淘金一样有趣，当心生吃引发串息，赶紧带着枯木去找地方生火。他看中了一个岩洞，赶紧躲进去。枯木只是外皮稍微被雨打湿，只要碰到火花便会快速燃烧。把蛤蜊放上火堆烘烤，等上5分钟，它们便会自动张开，轻轻取出里面的肉，迫不及待地放进嘴里，鲜甜饱满，富含嚼劲，一口下去浑身都暖和了。美美的哼唧完，贝爷发现潮水在快速的上涨，不敢逗留，赶紧撒开脚丫子开溜，绕过岩石群来到了悬崖上方的森林。从这里远眺，能清晰看到另一边的海岸和岛屿。他决定去那里碰碰运气，结果刚下到半坡，就透过树林看到了一处建筑物。本以为是渔民的居所，可下去一看才发现是个做罐头的加工厂。也许市面上流通的美味海鲜罐头就是在这里制成的。此时这废弃的工厂对于贝爷而言是一笔巨大的宝藏，可以利用这里的材料制作个筏子渡海。先找到几个没有破损的油桶，然后把铁床和浮木固定在它们上面，最后再用不要钱的铁板做个豪华座椅。至于船桨，可以在这根带叉的树枝上绑块铁皮。准备就绪，贝爷推着筏子扬帆起航，舒服地坐在宝座上，挥舞着船桨控制方向。刚前进了没多久，前方的礁石旁出现了一头巨兽，镜头拉近一看，原来是头座头鲸。这家伙一般长达15米，重至35吨，近距离观看简直太震撼了。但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赶紧离开这里为妙。随着不断的往前，现在已经离开了海岸，可还没到达目的地，有个油桶就不争气的罢工，海水慢慢灌进来，让筏子下沉了一半。好在眼尖的贝爷看到了远处的渔船，他振臂高呼吸引船上人员的注意力。由于距离太远，只好努力地滑动船桨靠近。途中看到一块浮冰，立马跳了上去，筏子瞬间失去平衡，让可怜的摄影师下去泡了个冰水澡。心虚的贝爷把摄影师拉了上来，然后掏出背包里的木屑点火，好给渔船一个准确的位置。看到浓浓的黑烟和显眼的红色外套后，渔船立刻加速驶来。当靠近后，一把牢牢抓住绳梯，至此成功获得回家的船票。